恢复硬盘数据，大家好，今天收到了一个台式机的希捷2TB 硬盘，这个盘据客户讲是识别不了，通电之后咔咔响，然后里面有一些资料需要恢复出来啊。可以看到这个是23年销售的，还不够3年。像这种情况识别不了的话，通电有咔咔响的话，一般是这个磁头坏了啊。这磁头坏的原因一般就是这个自然损坏，或者是盘片上坏道过多，造成了这个过劳损坏。还有一种情况就是摔磕碰造成的啊。这个盘我刚刚已经通过电了，确实有那种咔咔的声音，而且听上去这个声音不是特别好，有这种刮擦摩擦的痕迹，不知道有没有产生一些划坏的情况啊。等下来我们就直接在这个无尘间里面把它拆开来看一下，看看里面的盘片的情况怎么样。如果盘片情况可以的话，就更换一个正常的磁头，如果是盘片划坏的话，就评估一下看看能不能恢复一部分出来。打开硬盘盖子之后，没有看到明显的粉尘污染和划坏的痕迹。接下来我们把这个磁头拆下来看一下啊。在显微镜下面可以看到这个磁头没有明显的变形和粉尘污染的情况，说明它没有和盘片产生接触造成划坏。那接下来我们就更换一个正常的磁头上去。好，现在这个就更换一个正常的磁头换好了，然后我们把这个电路板再重新上回到盘体，然后给它接到这个 P3000的端口，给硬盘上电。上电之后看到这个有一个解锁的标志，我们就解锁。经过一通读取之后，它现在就绪了。我们刷新一下型号，可以看到这边认到了型号、序列号和容量。我们就直接进入程序啊。可以看到刚刚的一些硬盘参数模块个个都识别正常。我们就先把固件备份一下。通过固件备份的过程，我们可以判断硬盘的盘片情况、固件模块的健康状态。如果非常良好的话，一切就非常顺利。如果是说有一些报错的情况的话，那就会有一些模块或者是系统文件的损坏，这个我们就要重点关注一下了。如果一切都非常顺利，那这个盘的数据基本上就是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。现在固件备份完成了，我们就直接进入这个镜像环节，开始恢复数据。现在这个位图映射分析完成了，开始镜像之后，我们可以看到它这个速度时快时慢啊，应该是盘片上有一些老化的情况。速度50多兆每秒，然后不是特别稳定。那这样的话，我们就等待它把这个数据全部镜像完成之后，再拿一个好盘把数据拷贝出来，就算是恢复结束了。好了，今天这个就是一个希捷2T 台式机硬盘数据恢复的过程。大家有什么问题可以留言或者私信啊，谢谢观看。